谢谢庄嘉玲。嘉玲，选歌接歌有想法。当你唱到那个红昏的够用，我又一直笑，我就说哇，嘉玲真的好妙。这两首歌虽然年代不同，但是有异曲同工之妙，对不对？其实有很多歌都是这样，例如说 Take my breath away， 首创革命，革命血如花。其实很多歌是可以接在一起，只要和弦对了就可以接。其实屡见不鲜，这样歌太多了。但我觉得这两首歌不是硬接，我觉得是有意境。我觉得有翅膀才能飞到梦中的故乡，所以我觉得它有情景，我觉得接得很好，很有创意。OK。恭喜我们的嘉玲已经冒荣进入我们的21强。